息。那么刚刚大家已经知道了，也就是呢，艾利克斯霍诺德他已经确定取消今天的攀登活动。不过您会看到，我们现在人就在台北101的正门口这里，您会发现现场人潮还是非常的多，就是因为呢，大家还是不愿散去哦，很期待说稍后会不会艾利克斯霍诺德有机会从里头走出来呢？不过其实我们从刚刚9点多等到现在，目前来讲呢，都还没有看到人。那么我们也是根据说这个主办单位就有提到了，其实艾利克斯霍诺德他在早上的时候呢，就一直待在饭店里面来待命，就是在观察说这个天气到底会不会好转。可是我们现在知道，因为天气的关系，所以说决定取消。那么什么样的因素影响呢？一起来听教练的访问。你知道下雨本来就是非常的危险，那因为有几项，第一个呢摩擦力会减少很多，尤其它是钢构的部分还牵涉到温度上的问题。那我们手上本来就有手汗的，那就要抹那个碳酸镁那个粉。那抹那个粉呢，因为太潮湿，所以那个粉会变得糊糊的，那反而变得更滑。那另外它的鞋子，我们通常攀岩鞋都是应付岩壁的，所以他爬这一些的时候，可能都不是用穿攀岩鞋，要用软胶的鞋子。那软胶的鞋子还是有限，你知道。摩托车的轮胎如果去压到雨天压到那个人孔盖的时候，你刹车上它摩擦力差很多，会滑倒，所以它的胶鞋的部分的摩擦力也会减少很多。那另外一个就是风势，我今天看的上面那个云飘动的那种风势，呀，他选择这一面是一个正确的选择，但是它有2面可以闪躲，同时呢也比较稳，因为有90度可以踩，但是风怎么讲？这个风会影响非常大，尤其到高空的时候，呀，还有我自己也有爬高过，所以那个风势会让我们心中产生一种那种乌鸦飞过去那种这样子。好，我们可以听到教练是说明了，这个下雨天之后，整个墙面更加的湿滑，所以会让摩擦力减少之下，整个手部的抓握度、紧握度就会再更加的减少，也是导致说这一次为什么要来取消，变成是明天才要来攀登台北101的主要原因。那么除了说这个摩擦力减少之外呢，还有一个很重要的因素，也就是风力。因为呢，我们看到现在整个天气状况都是比较湿冷的，目前来说，原本气象署预估今天大概是2级风左右，可是湿冷的情况之下，当然越到了这个顶部的时候，风就会再更强，加上说湿冷的状况，所以有温度也是更低的。原本预估到了塔顶大约是15度左右，但是湿冷之后温度可能会再降个1到2度，所以当这个湿冷天气之后呢，手部就会再更冻，所以当手举直的状况就可能会影响到末梢的血液循环了，也是为什么今天会来取消的原因之一。那么明天的同一时间，我们会再帮大家继续来掌握说到底这个攀登状况如何。以上是最新资讯。艾利克斯霍诺德在徒手攀登101前夕呢，其实也加紧的练习，就被民众目击他在80多层楼练习的画面。他攀爬的速度非常的快，甚至可以一脚跨1层。现在也有外媒报道，霍诺德的酬劳破千万。直播前夕被民众拍下在101的80多楼，艾利克斯霍诺德调整节奏，手摸腰间，指滑粉带，准备好继续向上爬。手脚太快，民众忍不住惊呼。而且他是一脚，他很快耶，好厉害哦！最后一次练习阵仗很庞大，就连直升机都出动，在离101不远处空中盘旋，就对着艾利克斯霍诺德攀爬的角度拍摄，预演运镜。也有民众在101对面的信义广场拍到，直播户外主播台都已经搭好，体育主播埃尔登肯、职业摔跤巨星塞斯·罗林斯，还有曾经自由攀登酋长岩成功的艾米丽·哈林顿都已经就位彩排。艾利克斯·霍诺德徒手攀登不用绳索保护，也出现负面质疑声浪。101董事长贾永杰 po 文回应，太负面、太恶意的曲解实在无法接受，强调将极限运动等同不负责任的赌博是对专业的误解，也说一切都会非常专业，会很顺利的，不用担心。预测市场平台有近40%玩家押注艾利克斯霍诺德将在1.5小时内登顶，95%的几率登顶成功。101也在周五晚间点灯，写着 Go Alex， 替艾利克斯霍诺德加油打气，点灯应援，祈祷一切平安顺利。TVBS 周伦曹任台北采访报道。
原定在今天早上的9点，艾利克斯·霍诺德就要来徒手攀登101，可是现在因为在信义区的天气不稳定，所以确定要延期到明天。但是现场还是有许多的粉丝挤在正门口，希望可以一睹他的风采，来为他加油。现场的最新状况再交给记者简雅婷。Alex Honnold 呢，原本打算要在今天早上9点的时候来徒手攀登101，但是因为这天候的关系呢，所以就延期到明天。不过你可以看到，其实现场呢，蛮多民众挤在101的门口前面，甚至呢还有人拿出这个标志呢，是 Alex 的一个非常狂热的粉丝，而且特别呢从国外回来。但是刚刚大家聚集在这边要干嘛呢？其实就一度传出说 Alex 有没有可能会出现在101的门口，只是很可惜，刚刚呢，主办单位特别出来说了，他说 Alex 本人并不会出现在这边，而且整个活动呢是因为安全的考量会延期到明天。但是也有粉丝说，其实延期他们认为也是比较好的，主要的原因就是因为认为这样会比较安全。让我们听一下稍到访问。因为像 Alex 他昨天在练习的时候，其实上面就有点积水，所以他其实在第一层要翻上去的时候，他其实就下来好几次，因为就是毕竟还是会滑，所以他自己也分享说，以温度来说，对他来说不是什么太大的问题。可是如果是湿度来讲的话，其实会是比较大的挑战。对，所以我觉得这次的延期算是蛮好的选择。好，可以看到，其实现在呢，现场的散场速度其实陆陆续续呢，大家离开都差不多了。主要就是因为呢，其实今天不会看到 Alex， 而且也不会有任何的这个攀登的相关的活动。主办单位刚刚也强调呢，希望大家明天再来，今天就赶快回去休息了。刚刚我们有访问到这个攀岩教练，他也提到了，其实现在开始呢，到明天一个非常重要的观察点就是这个雨不能再继续下，主要是因为这雨继续下呢，其实在101的这个建筑外面呢，有可能会造成一些积水，这都可能会造成打滑，也是安全非常重要的考量关键之一。因此现在非常多，不论是粉丝还是攀岩界的一些好手们，都在期待，也希望可以集气这天气呢能够赶快好转，也希望呢 Alex Honnold 呢明天的挑战能够顺利的来进行。不过，美国攀岩高手艾利克斯·霍诺德其实不是第一个挑战攀登台北101的高手。22年前，法国蜘蛛人亚伦·罗伯特其实就曾经成功的攀登101，但是唯一和当年不同的是，他当年有系上安全绳。My name is Alain Robert. I'm known as the French Spider-Man, the guy who is climbing buildings. 一生爬过超过200栋摩天楼，法国蜘蛛人亚伦·罗伯特家喻户晓，他就是为攀爬而生。Climbing, you know, this is like, this is pretty much my whole life. If you look at it, you're in between life and death, but everything is depending a lot on your mental and your physical stamina. 他征服过世界第一高楼828公尺的杜拜哈利法塔。They are taking care so much about my precious life. They are also taking care a lot of that precious Burj Khalifa. 当时被要求绑安全绳，他还不太甘愿。至于508公尺高的台北101，他早在2004年就爬过。508 meters, the tallest building in the world, and Alan Robert has climbed to the top. 22年后，下一位挑战者是美国攀岩高手霍诺德。It feels like you're in Mission Impossible or something. You're like, this is so cool. Or you're like in a James Bond experience or something. 这场横跨22年的世纪对决难如登天，因为台北101结构特殊，8个竹节盒都是向外倾斜7度的陡，上宽下窄，攀爬的时候人体重心被迫远离墙面。2004年，当时42岁的法国蜘蛛人在主办单位要求下有绑安全绳，花了快4小时登顶。他的策略是从外墙边缘找结构线，靠摩擦力慢慢往上爬。不过因为下雨，玻璃帷幕湿滑，比预期花更久时间。现在41岁的霍诺德则是挑战2小时攻顶，不用任何护具绳索，他完全把101当攀岩在爬，没有容错空间。Like if something happens, I would die. Though actually on this particular building, that's not even totally true because there are balconies every 8 floors. Just the geometry of the building, like the shape of the building, is such that
you actually could fall in tons of places and not actually die, which makes it in some ways safer than a lot of rock climbing objectives, because I figure out my line, I figure out the holds, I figure out the sequences, I figure out the most efficient ways to move on the building. Windy would be fine. Basically no amount of wind would put it off, I don't think. Rain is probably the only thing that could really be a problem. 霍诺德担心的只有天气，他反而认为101的结构很适合攀爬。显然，他早有把握，不可能的任务并非不可能。记者这么道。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